各位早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相信大家最关心的就是这一次的台风消息。我们首先先来看一下今天的卫星云图哦。目前在整个太平洋上面是有2个台风的。第一个呢就是范斯高，那目前范斯高逐渐的是往日本、韩国的方向来前进，所以对我们台湾来说是没有影响性的。但是我们要特别注意的就是这个利奇马台风，也是昨天才刚刚生成的。目前它持续的是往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不过至于它的走向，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气象局发布的这个路径图。来关心一下其他的气象资讯了。好，我们首先呢，先来看一下范斯高，它是逐渐的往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那受到整个太平洋高压的影响，所以呢，它持续的再偏更西了。不过呢，以今天来说呢，它就是影响到了，包括像是在日本九州的部分，那是在礼拜3的时间点是影响韩国。那不过呢，对于我们来说呢，要比较注意的就是这个利奇马昨天生成的。目前以气象局预估的路径来看，它持续的往整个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那预估是在整个礼拜4的时间点，影响我们台湾是最明显的时间。那不过呢，这个红色的圈圈的范围是这个暴风圈90%会影响到我们台湾的部分。可以看到呢，它其实有涵盖到一点整个北台湾，所以呢，礼拜4之后，我们还是要持续的密切观察这个台风它未来的走向。好，我们来关心一下今天的气象资讯。出门之前要注意哪些事项呢？今天防晒补水作业同步都是要做好了，因为呢，今天在5个县市有高温预警。包括了紫外线都是来到了过量等级以上，所以呢，防晒补水作业一定要记得。那另外呢，午后要防雨，因为在中南部跟北部山区会有局部较大雨势。来看一下听到降水预报，第2章呢，就是在今天的午后的时间点，降雨状况比较明显。那主要呢，降雨的范围还是处于在整个中南部居多，可以看到是在中南部山区跟南部山区邻近的平地都会有午后雷阵雨发生的几率。不过今天还是要特别注意的一点，就是今天的高温，那高温主要就是在北部地区，像是在台北市，还有在桃园市，都有连续3天出现36度高温以上的机会。那不过呢，在整个新北还有在新竹县市的部分，今天还是一样有机会出现了36度以上高温，所以提醒您防晒跟补水作业都是要做好了。那最后来看一下北部5日的天气变化趋势。以今天来说，北部呢还是偏比较闷热，高温上看到36度左右。那到礼拜4，主要是受到台风的影响，所以水汽增多，降雨的时间也会增加。以上这一节最新的气象资讯。